世界简报根据各大媒体的报道整理出内容精要，让你最快速掌握全球趋势。白宫否认美国参与克里姆林宫无人机袭击。英国独立报，白宫否认了俄罗斯声称美国是无人机袭击克里姆林宫的幕后黑手。白宫国家安全发言人约翰·科比 （John Kirby） 表示，美国没有参与其中，美国也没有鼓励或允许乌克兰在其境外发动打击。科比的声明是在俄罗斯早些时候指责乌克兰是袭击的幕后黑手之后发表的。乌克兰总统沃洛德米尔·泽伦斯基也否认对此负责。莫斯科袭击事件发生后，俄罗斯用无人机和导弹袭击了乌克兰的多个城市。普京的部队用伊朗制造的无人机袭击了黑海城市敖德萨，而无人机和导弹也在4天内第3次向基辅发射。乌克兰军方表示，在敖德萨，3架刻有为了莫斯科和为了克里姆林宫的无人机如雨点般落在这座城市上。俄罗斯用为了莫斯科攻击无人机袭击乌克兰。英国每日电讯，据称，俄罗斯向乌克兰发射了伊朗神风敢死队无人机，专门针对黑海港口城市敖德萨。在发射的15架无人机中，有12架被防空系统摧毁，其中3架击中了一所教育机构的宿舍楼。所有无人机的尾翼上都写住为了莫斯科和为了克里姆林宫。俄罗斯声称这次是为了报复乌克兰对弗拉基米尔·普京总统的所谓暗杀企图，其中2架无人机在克里姆林宫附近爆炸。乌克兰没有人员伤亡报告。中国需要外国工人，那么为什么他不接受移民呢？经济学人，中国人口老龄化和减少，阻碍了经济增长，给居民带来了巨大的护理负担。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中国可以考虑引入移民，目前移民仅占该国人口的 0.1%。相比之下，美国、德国和澳大利亚等国的股价在 15%至30%之间，而企业则抱怨工作力短缺，到2025年估计将填补3000万个工厂工作岗位。因此，虽然鼓励年轻人留下或迁移到城市的政策肯定会有所说明，但移民也将对国家有很大说明。然而，官员们认为移民是一种负担，而不是补救措施。相反，出于反多元文化情绪，中国绿卡制度的不确定性使问题进一步复杂化。为什么中国人口控制是错误的？印度做对了。半岛电视台，据半岛电视台的一篇专栏文章报道，印度和中国在人口控制方面的不同道路，导致他们遇到了非常不同的人口格局。印度选择提供生殖健康服务，避孕选择和自由决定他们想要多少孩子。其人口增长率从1981年开始下降，到2020年，印度实现了更替水准的生育率。相比之下，中国通过罚款和强制绝育来实施的每户一个孩子的强制性政策，导致了性别比例的扭曲，造成了人口迅速老龄化和性别不平等的另一个遗产。中国已经意识到其政策如何适得其反，并在2016年改变了政策，允许家庭生育2个孩子，并在2021年将标准提高到3个。该专栏文章认为，随着印度不断发展并适应快速变化的世界，印度必须利用其性别红利并投资于教育和劳动力参与方面的性别平等举措，而青年的成功对其成功至关重要。日本首相岸田寻求与非洲建立更紧密的关系，以吸引全球南方。路透社，日本首相岸田文雄表示，他希望加强日本与非洲的联系，因为他寻求加强全球南方与G7国家之间的合作。岸田说，他希望在能源和粮食安全等领域向发展中国家提供7国集团的支援。他在莫桑比克的马普托发表讲话时表示，食品和能源价格高企可能是由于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的连锁反应，但否认这种价格上涨是由于7国集团对俄罗斯的制裁。岸田将于5月19日至21日主办G7峰会，预计俄罗斯对乌克兰的干预将是一个关键议题。英国准备加冕查理3世为新国王。经济学人，随着查理斯王子以沉沦的感觉面对加冕典礼，英国公众对君主制的支援正在减弱。根据国家社会研究中心的一项民意调查，认为君主制非常重要的英国人比例从1983年的 65% 下降到2017年的 29%， 而赞成废除奴隶制的比例从1983年的 3% 上升到现在的 14%。在18至34岁的人群中，反对君主制的人超过 20%。加冕仪式本身就反映了君主制的时代错误。参加的人包括胭脂龙追捕者、胭脂十字追捕者和 Portcullis 追捕者，
加德武器之王，这个王国的精神和世俗领主，以及他最敬虔的真福西奥菲洛斯三世，耶路撒冷和全巴勒斯坦的族长。命运之石、精神正义之剑和用耶路撒冷抹大拉的玛利亚修道院的橄榄制成的油浆出席，鞠躬、刮擦、吟诵和高抹浆进行，并用加冕勺。反对派组织共和国敦促抗议者于5月6日聚集在特拉法加广场，在查尔斯经过时举铸标语牌并高喊不是我的国王。阿根廷寻求美国和巴西支援，加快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支付。路透社政府官员表示，阿根廷正在与国际货币基金组织 IMF 达成的440亿美元协定中寻求更灵活的目标和更快的支付，因为该国正在努力应对损害其大豆和玉米产业的历史性干旱。由于主要美元来源短缺，该国的外汇储备已降至7年来的最低点，使未来的债务和贸易支付面临风险。由此产生的压力增加了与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达成协定的必要性。该部官员表示，美国和巴西的支援将是关键，分别是该银行的主要股东和阿根廷的主要贸易伙伴。策划者认为伊丽莎白二世的死是来自外太空的信号。英国《每日电讯》据德国报纸《时代周报》Die Zeit 报道，去年因恐怖指控被捕的德国阴谋论者认为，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的死标志住他们革命的开始。该报道称，该组织据称有几十人深受 QAnon 理论的影响，即联盟将帮助他们推翻他们认为非法的德国政府。据报道，当女王去世后，联盟没有进行干预时，该组织变得越来越沮丧，并质疑他们的一些领导人是否在对他们撒谎。中国新成立的亚洲文化遗产联盟背后的原因是什么？外交官上周，20多个国家参加了在中国西北部成立的亚洲文化遗产联盟。该联盟旨在提供全球文化遗产保护管理的亚洲方法。该联盟希望促进各国之间的跨区域和国际合作，并成为政府间援助和对话的平台。虽然目前尚不清楚制定亚洲方法保护的实际含义，但该联盟的建立标志着对超越过去文化规范和环境的范式和方法的推动，并找到了保护与世界相关的文化遗产的方法。制定遗产保护亚洲方法的倡议突出表明，需要更有成效的政策架构，以富有成效地抵制文化遗产在当今亚洲不同地区被武器化为政治工具。近几十年来，亚洲世界遗产的故事一直是社区被迫流离失所和不平等加剧的故事。一带一路丝绸之路的关系引起了人们对铁路、机场、邮轮港口或酒店和休闲区等重大基础设施专案的建设的关注。这些专案将对中亚、斯里兰卡部分地区、老挝、柬埔寨和喜马拉雅山等地区的经济和生计产生深远的长期影响。该联盟为建立整个地区所需的知识基础设施和机构迈出了一步，以解决与具有历史意义的陆上遗址、文化和宗教习俗、博物馆以及与河流、海洋和海洋相关的各种形式的遗产相关的多种复杂现象。如果西安联盟能够建立机制和平台，积极帮助对抗文化遗产在当今亚洲不同地区被武器化为政治工具的方式，那么它确实将大大有助于实现其雄心壮志，及贡献更具全球相关性的更强大和富有成效的政策架构。不仅仅是尴尬，澳大利亚人在印尼表现不佳。外交官最近2名澳大利亚男子在印尼被捕，凸显了两国之间的文化差距以及游客良好行为的重要性。澳大利亚亚洲研究协会的一份报告认为，虽然澳大利亚和印尼之间的关系一如既往的持久，但澳大利亚国内对印尼缺乏了解和谅解。虽然澳大利亚在人口结构上变得更加亚洲化，但其教育系统很少嵌入文化素养和语言学习，这一事实加剧了这种情况。鉴于印尼被视为对澳大利亚具有重要的战略意义，该报告认为，桥梁建设对于确保良好关系和尽量减少澳大利亚游客的不良行为至关重要。反对派似乎将赢得泰国大选。经济学人预计泰国的反对派将赢得即将举行的选举，与前总理他信、希纳瓦有联系的政党赢得了自2000年代初以来的所有选举。这次选举，这辆车被称为 Pheu Thai， 他信的女儿 Paetongtarn Shinawatra 是总理候选人。然而，即使为泰党获胜，由现任总理巴育、战奥差 Prayuth Chan-ocha 代表的军事机构也将使该党难以组建政府，因为2014年的政变仍然笼罩住泰国政治。意大利外交部长在法国侮辱后取消巴黎之行。路透社，意大利外交部长安东尼奥·塔贾尼 Antonio Tajani
在法国内政部长杰拉尔德·达尔马宁 （Gerald Darmanin） 批评意大利总理乔治亚·梅洛尼 （Giorgia Meloni） 之后，取消了巴黎之行。达尔曼宁告诉 RMC 电台，梅洛尼在撒谎，说他可以结束他被选未解决的移民危机。法国发表声明，寻求在达尔马宁发表评论后修复损坏，但未能让塔贾尼重新上传。自梅洛尼于2020年上任以来，意大利的移民人数激增，2023年有超过42400人抵达该国，是去年同期记录数位的4倍多。他们的历史是基于殖民主义、奴隶制、腐败。半岛电视台 YouGov 的一项民意调查显示，64%的英国人对5月6日查尔斯国王的加冕典礼漠不关心，尽管城镇正在为这次活动做准备，并用彩旗和纪念品。半岛电视台与伦敦加勒比海社区的成员进行了交谈，讨论了他们对即将举行的活动、王室以及推动取消君主制的看法。82岁的 Ivor John 可能会观看加冕典礼，而其他受访者则不会。许多人质疑梅根和哈里的待遇，有些人认为存在种族歧视。谢利尔·费尼克斯 （Cheryl Phoenix） 对查尔斯表示怀疑，这是过去种族主义对话的结果。对君主制及其所代表的含义提出了普遍批评。一位受访者认为，取消君主作为国家元首的地位对加勒比国家来说是一件紧迫的事情。然而 Marley Myers 表示，出于对长者和传统的尊重，他将观看此次活动。世界简报来自世界各大媒体的精要内容，让你享受总统简报般的特权，迅速掌握全球趋势。